有天的瓦斯。猛烈火舌不断窜出，屋内冒出阵阵浓烟，大马路上满地碎玻璃，不止店内装潢全遭殃，往地上仔细一看，就连门牌也被炸飞。那因为瓦斯发生气爆，造成现在现场这些状况。消防人员拉起水线，对准火源洒水灌救，要尽快控制住火势。一旁还有好几名打火弟兄紧急待命。来救个救个！头顶包着绷带，神情相当痛苦。初步包扎清理伤口过后，警消人员连忙将伤者抬上担架，抓紧时间送医急救。消防队员走进屋内，再三确认火势已经完全扑灭。自助洗衣店惨遭祝融，不止墙面被大火烧得焦黑，机台线路也全烧毁，现场惨不忍睹。因为它是自助洗衣店嘛，前几天它的机器重新暂停一夜，再整理，不要再整理什么。这起火警意外发生在16号晚间7点多，桃园市桃园区大仁路上一家自助洗衣店突然发生气爆，初步研判疑似是店内的瓦斯烘干机故障，这才酿成大祸。而事发当时正好有一名女性移工经过，脸上被震碎的玻璃划伤，手腕上也有烧烫伤，目前送医观察中。现场有一名顾客女性，那有受伤情形，为头部约3x4的撕裂伤，那我们经急救处置之后立即送到顺宝路。所幸现场火势迅速获得控制，并未蔓延。不过，是否真的是瓦斯烘干机惹的祸，仍有待火调科人员进一步调查厘清。镜新闻杨仲强、黄侯宇、黄奇阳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